大家好，我是三丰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西葫芦早餐饼。我这是昨天给姑娘包饺子剩下的一块西葫芦，去皮的西葫芦用擦子擦成细丝，这样西葫芦就擦好了，不需要攥水。一根火腿肠切成小细丁，不爱吃火腿的可以不放，我这个火腿是自己家做的。切碎后把它收在西葫芦碗中，碗中打入2个土鸡蛋。加入1小勺的熟油，放少许的盐，盐不要放多了，因为是给小孩子做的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把蛋黄打散。加入100克左右的面粉，调成面糊，搅拌成没有干面粉颗粒就可以了。电饼铛预热，锅热后一次性倒入面糊。倒入面糊后，用铲子蘸一点凉水，迅速给它铺平铺均匀。蘸凉水的目的是它不粘。盖盖子，烙至电饼铛周围大冒热气。哇，饼烙的特别漂亮，大家看这颜色。我们给它翻一下面儿。哇，这面更漂亮。翻盖后再次烙至电饼铛周围大冒热气。我们再翻过来看看那面烙成啥样了，漂亮。烙至两面微黄，按压有回弹，西葫芦鸡蛋饼就烙好了。全程大概需要3分钟左右的时间。好，出锅，西葫芦早餐饼就做好了，非常的方便快捷，关键是营养又好吃。这样做早餐饼非常适合家里有宝宝、老人还有小学生的家庭，10分钟搞定全家人早餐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观看，我是你的老朋友三丰，三丰明天见，三丰天天见，拜拜。